关税来争取，就是比较这条另外一份资料，它是讲说台湾的工具机是以价格来抢单的，也就是说，如果台湾的关税没有降低，然后日本关税降低的话，台湾在这体育会员国里面势必没办法跟日本的工具机来竞争。然后最后。表达是对方没有的利益都没办法分证出来，然后我方已经就是有说了，包括工具机还有纺织业的部分，就是都是对台湾加入 TPP 之后会对台湾造成利益的。然后并且我方这里有份资料说，加入 TPP 之后，台湾的实质 GDP 会上升1.95%，总产值比总就业分别增加1.91%及1.65%，因为总值则可大幅上升6.75%，也就是说，在加入 TPP 之后，其实台湾整体的经济方面也会就是有利的，所以我方认为我加入 TPP 利大于弊，对不对？请反方3面上台提。谢主席，各位朋友们，有没有来确定一下？我们现在主要在讨论的有2个部分，第一个是关于 ISDS 的问题，它到底是利益还是弊害？第二件事情是关于产业加入 TPP 之后，到底各个产业来讲的产值会高还是低，对吧？对。好，那最后面我们先就 ISDS 这个部分来做讨论。我们看到这一份 APEC 的期刊上面写到 ，ISDS 它其实是一个管辖权分散、受理仲裁的机构很多的地方，也就是说，而且甚至还有临时仲裁品。所以说，它做出来的仲裁其实有时候它的品质是不稳定的，所以我想要确定一下。你方走说它是一个临时，可是我家是一个公证，你方对，等一下，但我意思是说，因为它的受理机构分散，并且它有不同的人在受理，这样的情况底下，它的品质是不一定的，对吧？至少就这份资料上面我们看得到。第三方来解决。对，好，那不一就是所以它的品质是偏向谁这件事情不一定是代表它是公正的。你方也很了解。对，好，所以接下来是我想要确定一下您方，所以对，接下来我想要看一下您方那一份告诉我说29%是只有29%是对投资人有利的那一份资料，可以借我看吗？在这里他讲说，就是从1996年开始有500个投资人跟其中这是什么？这是什么东西的资料？这是哪一个国际组织的 ISDS？就是 WTO 的吗？还是这跟 TPP 的 ISDS 是同一个吗？它是用就是现在目前所以不是 TPP 的 ISDS 对吧？因为现在还没开始。TPP 不是已经谈判成功了吗？它谈判成功，可是它还没生效啊，它只是还没谈判成功。对，所以目前为止。所以现在还没有案例，我们只是用这个其他。但是我们可以知道。ISDS 的案例来。也就是说 WTO 的 ISDS， 因为他们可能有一些状况，所以他们有29%只有29%是偏向投资人。那实际上 TPP 生效之后会有多少偏向投资人，还是偏向谁，我们不知道，对吧？目前为止是这个样子，就资料简称上来说。可是之前的 ISDS 都是。对，之前 WTO 的 ISDS 是这样，对吧？好，那么我们下一个问题，我想要确定一下，您方今天告诉我说，今天就是这个工具机组的2.2到4.4的关税变成你这件事情在哪？就是它体现在哪？对，他讲说，就是我们台湾的工具机其实是跟日本竞争，那现在日本原本跟美国的。没有，他这里没有写我们跟日本竞争啊，他只有说日本企业具有较高的工具机从中受益啊。那台湾为什么不加入就不会受益？所以这一份资料目前为止。这是自行车对，然后。因为工具机会面临日本的竞争。可是韩国尽管非 TPP， 但因为跟欧盟和美国签署 FTA， 所以冲击也较台湾小。但是也就是说。我要讲日本
本来我们跟没有，不是这个，没有，这里上面写的是日本有竞争，但是它后面的结论是下在韩国。所以到底实际上这一个 FTA 跟 TPP 导致的问题是日本跟韩国到底它哪里有写到说是台湾因此竞争力会比日本跟韩国还要低了？我方只是想这份资料上表达面没有写对吧？我们现在的确定一下这份资料上面，确定这份资料上面只有写说日本跟韩国透过 FTA 某种程度上可以比台湾有竞争力一点，但是没有讲到加入 TPP 之后，台湾跟日本跟韩国，若未加入 TPP，这是对。若未加入 TPP，自行车骑工具机也恐受影响，工具机可能会面临日本竞争，所以不是啊，他是说其中工具机可能会面临和日本竞争的情形，也就是说现在不是跟日本竞争啊。不是啊，我不就是这份资料的实际简称上面，它实际上完全没有说出台湾加不加入 TPP 到底竞争对手是谁，并且他也没有写说加入 TPP 之后是不是我们就会竞争不过日本跟韩国，对吧？可是我刚才就有讲说，现在没有，这是两段资料，你不可以把它合起来讲嘛？好都没有没关系，但是我们好都没有没关系，我们下一个问题是我想要确定一下，您方今天告诉我们说在纺织业的这一个部分，您说现在台湾有14万人是从事纺织业，对吧？对。那请教你，就是今天我们不加入 TPP 或是加入 TPP， 对这14万人的影响是什么？或是对整个台湾影响是什么？就是台湾的纺织业的部分是有出口以上有为请台上辩士停止发言，请反方二辩上台申论。主席、各位朋友、学长姐，对方辩友你在，同学大家好。其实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今天正方论点，他们其实犯了一个毛病。他们今天在论证说，今天 TPP 利大于弊的时候，他们都是先借由一个现况下没有加入 TPP， 现况下的产值，还有多少人口，他现在目前赚多少钱，那还有今天有多少就业机会。那论证再来论证讲说，今天加入 TPP 之后，这些人可能会赚更多，可能会这些劳工可能会赚更多，或者更多的工作机会。但是今天他们的毛病是什么？今天对方没有犯的错误，就是他没有告诉我们，今天加入 TPP 之后，他们也没有提供什么类似预估的资料，或者是其他国家什么成功案例之类的资料，告诉我们说，今天产业在加入 TPP 之后，它有实际跟显著的一个经济实力的上升。所以今天对方还是没有告诉我们。再来，我们来看一下对方他们告诉我们的。再来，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我方提出的论点。第一个，主权部分，仲裁机关对方没有告诉我们说有29%的那个29%的判例，它只有29%判例只有29%判例是支持这个投资人的，但同时也提出说他的烟草案这个事情已经被这个 ISDS 所驳回。但这是我刚所讲的这个 ISDS， 我们为什么认为说它就是一个弊害？我们来看一下 ISDS 它的 ISDS 它在现况下它实行的问题。第一个 ISDS 它管辖权分散，受理仲裁机构很多，这代表什么意思？就是它并没有一个稳定的、公正的一个仲裁机关，也就是说受理的仲裁单位很多，他今天想要找谁告，都会有人来帮他审理。那这样所谓那个国家所谓到底那个人来守护那一把国际法那个定值的那个标准，到底是由谁来守护，我不知道。再来我们继续看一下，还有临时仲裁。什么叫临时仲裁？今天法庭放在那边，那个法庭就是固定来仲裁这个法律争议事件。但是如果假如今天是临时仲裁的话，代表说今天完全就是今天有事情发生，那随便找一群那个可能是随便找一群法官就这样的事情进行判决。那这样子的判决到底为什么是公正的？我不知道。再来，我们来提出几份案例来告诉我们 ISDS 到底哪里出了问题了。可以看这一份资料 ，ISDS 他们在加拿大里面，他们开采
有一个商业公司，它开采在当地的住宅区开采了开采了那个石灰岩，但这个时候因为当地州政府，他讲说因为环境评估讨论地质问题，也提出了公共参与、传统社群跟生态系统考量、永续发展原则，禁止了这一个公司在这边继续开采。那这个公司也因为非常不满而告上 ISDS 法庭，但最后今天 ISDS 最后这个法庭最后这个法庭是判给他3亿元的赔偿。所以我们可以发现，今天如果假如是有一个商业就自己商业的利益去痛诉这个国家为了想要保护自己人民的一个利益的时候，我们发现国家在这个时候他的法律被挑战了，他没办法为自己的人民去设定了一个更好自己去制定一个更好的制定一个更好的法律的时候，我们可以发现这个时候首先主权问这个法律可以被正义侵害，这牵涉到主权问题。第一个，主权对外具有平等性，对内就有最高性。对内的最高性，这个时候为什么已经荡然无存了？第一个，人民在发现自己保护自己法律被侵害的时候，他们对于这个政府是否可以保护我的权利的态度已经存疑了。第二个，这个主权如果假如它被侵害的话，其他国家对于这个被侵害主权的国家，相较上也会较变得比较不尊重。意思就是说，今天大家都敢来侵害这个主权，这个主权根本没办法跟人家平起平坐。再来我们来看一下第二份 ISDS 它这边所讲一个第二份 ISDS 所讲一个的判例的问题。根据这一份报道，他这边讲说，今天阿根廷他在订那个当他们金融危机的时候，他们订了相关的金融保障政策，但这个时候会反而引起当地的投资银行家为了去告这个政策，因为他们觉得这个政策保护他们人民，但是有损我的商业利益，所以这个有损我的商业利益下，他也利用 ISDS 的情况来告他，最后判赔是2亿5千多万元。所以我们可以发现，今天对方辩友不管在论证说 ISDS 到底有多公正，我们还是有非常非常多的案例告诉我们说 ISDS 它其实本身还是有一些问题所在。所以我们认为这个弊害，希望对方辩友可以在咨询的时候可以告诉我。请正方意见上台质询。要拉好。要不要可以先看一下您方那一份加拿大开采石灰岩的资料吗？好，我稍待片刻。在您方找资料的过程中，那我再先问您下一个问题。您方说受理机构分散会导致所谓的品质不稳定，这样吗？它的品质，对，没错，它的品质让我们堪忧，它没有一个稳定的仲裁机构，它的仲裁机构是临时的、分散的，那我们也不敢相信这个东西可以做出一个公正的判断。对，那您先帮我看一下这个资料。好。它上面讲说，其实现在另外一个 TPIP 也在使用 ISDS。来，对方没有这份资料告诉我们说，他说一审法庭里面有什么国籍的法官各级的，那您方这时候是不是想说，他其实是非常稳定，对吧？不是，我方想要说的是，像这样它的规定其实是讲说，欧盟级、美国级、第三国级法官，他们各在他们对每次找人是不一样的，每次找人是不一样，没错。可是他们找的人，他站的立场，他的比例是固定的，不能说您方说受理人就是不。对方没有，我的意思不是这样的。先不同的受理人的意思是说，今天去告一个人，是临时产生的一个仲裁庭，而并不是一个稳定的仲裁庭。稳定一个仲裁，像我今天想要去上诉，我今天民事赔偿要上诉，那我可能要上诉到最高法院，那个最高法院它固定在那边，我可以稳定的信任说有个国家的法律就是。那您方的意思说不同的受理人，那意思就是说不同的受理单位。您方那边讲是受理人，那边我可以再看一下您方那份资料吗？那这边您在找那份资料的时候，先给我看一下关于加拿大案例的资料。好，跟我们来一起看哦。今天他讲说这一份案例，他讲说对于采石场的申请，那这一时候因此，等一下。那刚刚先给我看一下，您方说的这份资料上面
片上面，来，对方朋友来加拿大政府他自己选择要和解。来，对方朋友，我们来发现，我继续来诉说这个部分，为什么他要和解？因为他发现今天势必会，如果假如对方提告那方告赢之后，他势必要承受更高的法律仲裁赔偿金，所以他宁可去事后决定去庭外和解。为什么？对方没有？那这件事，您方不觉得这件事比较偏向是加拿大他自己对于这件事情他自己有所谓的对方没有？为什么今天加拿大政府最后决定要去庭外和解？就是因为他们发现今天在仲裁结果对他们会非常的不利，所以他们在退而求其次的情况下面，他们选择跟这个公司在庭外和解。可是我们今天为什么要和解？今天和解是必须要我侵害到你，我就要和解。但是我今天只是规范一个，我希望为我自己人民好的一个法律，何侵害之有？可这份交在我方看来就是加拿大他自己本来就有。对方没有再定下一个问题。您方在前面的辩释说到，我方提出的29%的是利于投资人的这样子的判定不是现在的 TPP 的 ISDS 的状况，所以其实不能适用，说这个意思吗？对方内容是我方是希望你提出说，类似于其他国家他们在使用 TPP， 他们在有适用于 TPP 这个东西的时候，他们底下 ISDS 他们的裁判情形怎么样，我们不知道。我们希望对方没有。没有，可是，那如果是这样说的话，您方这一份NAFTA 这样子的，也不是现在 TPP 现在情况下的长的样子。那您方是不是其实您方所说的这些都只是在没有 TPP 就是你按照您方好，那没关系，都是没有办法证成的东西。对方没关系，对方没有那我们来讨论一下到底 ISDS 双方。请台上辩士庭前发言，请正方3辩上台申论。为什么会是这个判决结果是正常的？原因是因为加拿大本身的环评是未针对投资一案就事论事，它其实没有去详细评估这个投资案会发生什么样的环境伤害，然后所以也没有像优肯公司建议它应该用什么方法减少环境冲击，违反公平公正待遇，也就是说他们原本应该要去跟他们国内公司一样，要告诉他该怎样做才能维持这个开发案，然后却没有这么做，所以也就是说这个结果，就算最后是偏向投资人判决不正式，所以是正常的情况。那也就是说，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在 ISDS 仲裁制的结果下来，它结果是公正合理的，而且这个东西其实也就是双方在自由贸易的环境之中，对于一个投资人和地主国之间，投资人在地主国打官司就是一个人生地不熟的关系，他用地主国的法律，然后跟地主国开的法庭打官司，这种情形本来就需要一个像这样一个判决案例公正的第三方仲裁机制来让大家在签 TPP 的时候，让大家的自由贸易环境能够更安全、更符合投资人双没有新所说那种安全投资环境的需求。那就算再来看到那个经济层面的问题，对
方面我在2边的时候已经没有谈到他们电子产业了，我们可以先确定一件事情，电子产业的关税跟 TPP 加不加没有关系，因为它早就有负零关税了，所以病态不能算到 TPP 头上。那再来看到我方利益，我方有举纺织业为例，那个纺织业体现的弊害就会在于，如果我们不能加 TPP 的话，那我们现在纺织业90%以上是上中游产品出口到越南，越南 TPP 会员国。那如果我们不加的话，越南如果再跟我们拿上中游的布料产品的话，他们出口到美国的衣服就会有27%的高关税，比起 TPP 的零关税来是差距非常多的。这时候我们原本的产业供应链就因此而断裂。然后断裂之后，我刚讲到的纺织业所提供的产值，那14万就业机会就会因此而受到伤害。就是我刚才这纺织业单个产业来讲会产生的弊害。再来，我刚才有从全体交 TPP 之后，会对台湾造成什么样的经济利害来证？这个专没有碰触到的。这个就是我们根据经济部委托的研究讲说，根据量化评估的结果，我们可以发现交 TPP 对我国的实际经济效益，它有从动态分析来讲，就是说如果没有加入跟有加入两个地方会有什么样的差别？没有加入的话，我国实际 GDP 就会减少0.27%，总产值跟就业量都会因此而减少。都会因此而随之减少，贸易总值会因此而降价。如果能加入 TPP 的话，我国 GDP 实际在上升1.95%，总产值及总就业分别增加1.91%跟6%，贸易总值可以大幅提升6.57%，将近7%的数值。那换算成实际来讲，这个 GDP 当将近2%数代表什么？将近大约是5亿美元的产值，就是那这个东西，那如果是就业率的话，大概是65000人的就业率。这个 GDP 的上升会有什么样实际的影响？就是可以体现在 GDP， 我们有 GDP 本身的上升，会对于国民的就业环境，然后还有国民的低薪情况，可以有所改善的。我方都认为，所以我方不是单纯就讲说 GDP 上升也就是一个好事，我们要讲说为什么这个上升对于台湾的环境会是好的，它可以有助于改善台湾恶化的劳动环境。那这个东西就是我方在正经济的时候，同时讲的，同时讲的这个台湾加入 TPP 之后会带来的效益，同时随之而来产生的产生劳动环境或生活上的改善。所以综上所述，在对方没有证成，我们不认为对方没有说主权问题到底是严重的侵害，它本来就是一个贸易环境中所必须的仲裁的机制，然后再加上我们所有证成我们认为自己利益的情况下，我方认为交 TPP 利大于弊，谢谢大家。请反方意见上台质询。你好，庄总。你好，庄总有关于那个原土地规章的资料可以让我们。不好意思，因为我刚已经讲过，那我再请一下同事来。可以的。那您刚主要是想要检证原产地规章吗？我刚想要知道原产地规章它在运行上是怎么样的运作方式，还有它实际上是怎样体现的。你说厉害的那没关系，我们先来看原产地规则，就是 TPP 的条文对于纺织品跟成衣项目具有从纱开始，就是说从纱线就要从 TPP 的会员国里面出口。那么我想要的是TPP 它里面明确对原产地规则的规范。就是这。好的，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份资料。这份资料告诉我们，今天 TPP 对纺织品与成衣项目要从纱开始的原产地规则。对。所以是。就是从纱线开始，从衣服的就那件衣服的必须在 TPP 的区域内制作出来，对吧？就是整件从纱线到布料都要是 TPP 的会员国做。好，我知道这个。好，那专门有关于那份经济GDP 成长1.9%，它叫非常多。这里就是这个就是经济部所推出的研究结果评估报告，然后这里在第一页就有写到量化评估的结果发现，它是从动态分析出就是没有加入情况跟有加入情况都计算了，有加入的情况会增加1.6%的 GDP， 没有加入会倒退。刚刚有没有更详细一点的说明？因为我光这里就从结果上有点难以，就光从你方这要提供像我，光从这个要向我方提出的结果，我方有点难以相信，我方需要一些实际上的运作，例如说可能哪一个产业什么上升了，然后哪些产业下降了，所以导致你方这里最后的结果。的话，我必须说，因为 TPP 从来都还没有生效，所以没有。没有，就算是评估，我也希望庄友告诉我们，今天在加入 TPP 之后，因为哪些产业上升，所以导致你方在这正纺织业会上升。这上面，我们有正纺织业，然后有正工具机，有正自行车都会上升。好，那庄友，那谢谢庄友。好，我刚才
用到我方提到的这个。好，谢谢大家。请反方3辩上台申论。谢谢主席，各位好。那比赛到了这个环节啊，我们其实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整场比赛的讨论，在我们讨论的包含依然层面跟实然层面两个部分，然后我们又分别讨论了 ISDS 的部分以及所有的影响的产业的部分。那我们在所有的影响产业部分，包含工具机、自行车、纺织品部分的攻防，我们的确是没有看，就是我们的确是没有办法告诉对方到底加入之后会有实际上造成多大的弊害，所以我们不得不说，在这个部分对方的确是得利，我们也承认，实际上在 GDP 的成长上面会让对方，就是对方讲这个论证上面是没错，但我们想要回过头来讨论，今天为什么就是即便 ISDS 这一个仲裁庭，就算他可能判决最后是合理的，我们仍然觉得有一定程度的问题的原因是什么？我们想要讲的是，其实一个国家的，就是都没有觉得 ISDS 它是一个在处理，就是你一个国家跨国企业到一个人生地不熟的地方去做生意的时候，本来就是会面临到一定的问题，所以对他们来说，有给他们一个能够公正跨国成立的一个组织来去帮他做仲裁，来去帮他跟在地主国去做协调，这件事情，对方没有认为是一个在国际现实、在自由贸易的时候应该要出现的事情，也觉得这是很合理的。可是我们要讲的是，今天如果你是一个跨国企业，你希望到不同国家去做生意的时候，你应该抱持的态度是去认真的去理解每一个当地地主当这个地主国的民情以及地主国的一些状况，还是只是抱持着一个我去这边，反正我赚到钱我就可以离开了，只要我赚到利益，反正不管怎么样，我们看到 GDP 产值，我有赚钱就好了的态度呢？这样，如果今天对于每一个跨国企业来说，他们所想的是，今天我到一个地主国去，我要怎么样最大化的让我的国家让我这一个产业的资本额能够提升的时候，会产生的情况就是，他们可能会到桃园去开一家可口可乐工厂，把地下水抽完之后，然后地层下陷了，他说没关系，反正不关我的事，这不是我的国家，那抽完水之后我赚到利益，我就可以走了。可是这真的是合理的吗？如果每一家跨国企业是在做国际贸易的时候，心里所想的不是怎么样去在这个国家迎合这个国家的一些民情、一些习惯，跟这个国家的它可能有不同的地理、不同的水文，去做出一定的妥协让渡之后，在这个国家想办法赚钱，而只是反正我就是在这里榨取你的天然资源，我弄完了我走了，反正我赚到钱就好了。这真的是我们希望看到的国际自由贸易吗？如果这一件事情推到极致的话，到最后会产生的就是所有的透过 TPP， 就是比较强势的国家的跨国企业，就可以到我们这些像是越南啊，像是台湾这种，我们就是第一个就是我们的天然资源，或者是你就是劳力密集。所以这些跨国企业到这边之后，就是把你们的这一些，就是使用你们的这些资源赚到钱之后，甚至他破坏了你的山河，然后透过了这个 ISDS 的仲裁庭，甚至国家居然他损失了他的国家的石油，然后他的国土的安全之后。